来，媳妇儿，来个大长腿啊！哇，这么大，老公。老公，咱先别吃，咱先把咱家那么经济实惠的海鲜套餐介绍给咱哥姐，好不好？行，那你把箱拿来，媳妇儿，我给朋友们介绍一下，99块钱啊，朋友们，2包的深海章鱼须，来上2包；大哥带黄大葱花肉，来上2包；五泥沙的花甲肉还有2包；再来上3包的鱿鱼脖子，就是鱿鱼肉，里面都是肉，来上3大包；再来上3包的大哥带黄大那个扇贝肉，再来上3包啊。蚂蚁大箱子12包海鲜。等一下，哎，再给咱家哥姐加2只黄金鲍。那行，媳妇儿，蚂蚁大箱子啊，这是14包海鲜，2个酒啊，还给您包邮到家。想吃的朋友啊，带上一份尝尝，来过年了。